本视频将为您介绍如何使用经纬 M30 进行首次飞行。飞行器激活，短按一次电源按键，三秒内再次长按，开启遥控器和飞行器电源。进入 DJI Pilot App， 此时 App 自动弹出激活页面，阅读相关条款。授权设备信息，选择设备使用场景，确认激活账号信息，点击激活，点击立即重启，完成激活。激活过程中，请确保飞行器与遥控器处于连接状态。对频，遥控器与飞行器出厂时已处于对频状态，如需重新对频，请在 DJI Pilot App 首页点击遥控器对频。对频过程中，遥控器状态指示灯蓝色闪烁，并发出滴滴滴的提示音。长按飞行器电源按键5秒及以上，电源指示灯闪烁，进入对频状态。对频成功后，遥控器状态指示灯与飞行器状态指示灯将保持绿色常亮。首次飞行，打开安全箱，取出经纬 M30 飞行器、 TB30 智能飞行电池和遥控器，展开飞行器机臂，检查机臂折叠按键已弹出到位，将飞行器放置在周围空旷无遮挡的水平地面上，展开桨叶，安装飞行器电池，检查电池解锁拨杆是否到位，解锁云台锁扣，开启遥控器与飞行器电源，运行 DJI Pilot App， 根据 App 提示完成飞行前检查。展开遥控器天线并调整天线位置，确保飞行器总是处于最佳通行范围内。起飞和降落，与飞行器保持至少5米安全距离，面朝飞行器尾部进行操作。将左右摇杆采用内八或外八方式启动电机，桨叶转动后轻推油门杆，可实现手动起飞。以美国手为例，遥控器左摇杆用于控制飞行高度与机头朝向，右摇杆用于控制飞行器前进、后退以及左右飞行。急停按键可在飞行任何状态下紧急暂停飞行器，使其处于悬停状态。长按遥控器的返航键，飞行器将会执行智能返航。在图传画面中，可以看到当前飞行距离、高度、速度等参数信息。点击拍照录像切换按键，可切换拍照录像模式。点击回放按键，可查看下载照片或视频。通过遥控器左右拨轮，可调节云台俯仰和偏航轴角度。点击 L1、L2 按键，可在红外、变焦、广角三种相机间快速切换。点击 R1、R2 按键，可对变焦相机进行变焦操作。双击目标点，云台相机可快速对准目标。点击激光测距图标，开启激光测距功能，将十字光标对准目标测距物体，此时参数 RNG 表示目标物体与飞行器的相对距离， ASL 表示目标物体的海拔高度。点击进入相机设置菜单，夜景模式默认为自动，当光线不足时，相机将自动切换成夜景模式，充分利用更多光线，提高低照性能，便于观察物体的细节，达到最佳成像效果。红外模式下，使用点测温功能，可点击并测量画面内任意点的温度。使用区域测温功能，框选兴趣区域，并可任意拖移该区域，画面中将显示该区域的最高、最低温度。此外，还可以根据需求设置高温报警功能。点击调色板等温线图标，可根据场景需求调整调色面板。电池热替换，经纬 M30 飞行器支持电池热替换功能，在不关闭飞行器电源的状态下即可完成电池更换。
拨动电池开关，取下一侧电池，更换备用电池。若电池指示灯亮起，证明安装到位，可更换另一侧电池。关机装箱，关闭飞行器电源。将云台俯仰轴轻轻向上旋转至90度，且俯仰轴不会晃动，确保已锁定到位。按住机臂折叠开关，将机臂、桨叶完全折叠收纳。关闭遥控器电源，将遥控器、飞行器放入安全箱内，闭合并扣紧安装箱锁扣。感谢您的观看。